尊敬的推友们，大家好！这是5月10号，文贵向推友们报平安的直播视频。今天也是文贵的生日，在此呢，文贵向所有的推友们的母亲问好，同时向所有天下的母亲问好。每到这个时候呢，我都是肯定是很特别、很感动的。母亲是我们生命中最最伟大的名称和最最伟大的一个人物。母亲是我们的一切，因为他们我们才有今天的生命，而且母亲在我们每个生命中所扮演的角色和意义都是非常重要的。那么今天呢，又是一年我和母亲不能相聚的一年，我照样的是在按照东方的过生日的形式，传统形式，沐浴更衣，还换了新衣服，这衣服有点太性感了，我坐着才发现太透明，不过挺好，里边穿衣服了，都换上了新衣服，沐浴更衣然后闭经打坐，好好的回想母亲养育这几十年。对母亲、对父亲、对家庭、对社会的自己做的事情深刻反思，同时也是向佛祖菩萨诵心经100遍，来回馈给我的父母。那么同时呢，也是很重要的，发自内心的要想一想母亲10月怀胎之苦，一朝分娩之痛的这种感激。坦白的说，每年到这个时候三思九思百思以后，都觉得自己实在是很多方面是要提高的，是有问题的。那么同时呢，觉得自己的做人也是有问题的。齐家敬业以报父母，觉得自己齐家敬业基本做到创造社会价值以报自身，基本做到创造财富回馈社会，基本做到，但是应该立身为他，这个事做的还不够好，现在正在做当中。说到这儿呢，我必须说，在我生命中对母亲认识，对父母的认识，同时大家昨天看到了，我发了一个我第2架飞机，我的备用机和私人飞机全球快车的照片。我向大家说，希望我们的推友们每个人和更多人拥有私人飞机，特别是我想让大家真正的了解这个飞机怎么能得到，我们如何能获得呢？我开了玩笑，我说答案就在今天。那么因为我在这之前说过，我要对年轻人孩子们给他们讲讲我的赚个钱的一些具体的办法和心得手段。我不想讲高大上，我也不想讲那些似是而非的问题，什么好好做人勤劳没法具体定义每个人都懂得，在课堂上天天都讲的耳熟能详的长出茧子的大道理。今天我在这儿呢也要讲一讲。那么同时呢，我要讲讲我追求的4反3不的目标和母亲有什么关系。实际我说到这儿呢，这3条呢都是相互有关系的。我特别是今天这样的情况下，我本来想的很多话题因为昨天晚上我们在开视频会，中间呢我的 Twitter确定了是被一直被别人多个控制着，在昨天在伯克林有人上，在荷兰有人上我 Twitter， 然后呢在 New Jersey 有人上，然后呢我们基金的几个网站全部给害瘫了，所以我到5点多才睡觉，躺在那儿呢就一下子就呼噜过去了，7点15起，吓我一大跳我还给北京通电话，马上赶快去洗一洗，我还要再念念经，再打坐，已经没时间了。因为昨天该做的都做了，按照北京的时间都已经做了。这个时候呢，我就在想，我该今天讲什么？说实话，我这一拿稿子，我一有准备，我就不会说话了。
是要前面给我放几张纸，然后告诉我提纲，我就不会说了，我脑子就乱了。我必须是我这个在我们公司那么多年了，当过我员工人都知道，我这上台一讲啊，一讲就1、2个小时，2、3个小时，很多次我的员工，因为我们这开会有人站着啊，还有人是坐着，有人都昏过去了，就是每次开会几乎都有人昏过去，50%、60%，所以但是我不能拿稿子，那今天同样我也是没拿稿子，我也不可能拿稿子。那么我要讲什么呢？就是我就想昨天我给大家的承诺，就讲刚才的3个问题。今天是这个我的生日，我想和母亲有关的。再一个对孩子们的承诺，谈一谈我的具体的这个挣钱的一些具体的办法。还有就是非常重要的，我要给大家说说这些跟我的4步，这个4步三反的这种整个的想法、目的和这个关系。那么说到母亲的时候呢，我要说说宗教。我曾经答应了和这个郭宝胜先生呢，要在上期节目谈谈宗教，就是宗教和中国现在的这个社会状态的关系。这个谈宗教的细节啊、历史啊，这个我肯定谈不过郭宝胜先生，我也没有花那么多时间，我也没有那么多的这个研究，而且都是皮毛。但是我呢，这么多年来一直和宗教界的朋友呢都有联系。我也很愿意和宗教界打交道，特别是我有个习惯，我到第一次去任何一个国家的时候，我都会把当地的这个有关历史学的教授和大家，还有宗教学的这个代表人物或者是研究者，还有历史文化，特别是艺术方面的代表人物，我要请这样的2、3个人给我上课，啊，我都花大钱给他们上课。不管到任何国家啊，包括咱们中国的敦煌啊，到新疆啊，到这个外地啊，那都是这样子的。我有这么个习惯，因为咱们没文化嘛，就要学习。那么跟这些人这个交流当中呢，很多都是一些宗教的一些具体的一些大家的看法，还有一些专业的研究，更重要的一些全世界现在已经形成的对这些文化的一些共识。所以文贵呢，这个受益这个匪浅。而且我生活中很多呢都是艺术家和宗教界人士，还有一些历史学家。那么说到这儿的时候呢，就我今天说的这话呢，希望说的不对呢，希望各位大家和专业人士呢多多批评啊，这仅是文贵这自己的一点漏见、蠢见。为什么我说今天母亲和这个宗教和我们这个挣钱都是有关系呢？我首先要说这3者之间的关系，第一个最重要的就是中国的宗教。到底什么是中国的宗教？第二个呢，就是我们这个要想孩子们想赚钱，怎么能赚钱？第3个呢，它和我们现在的4步3反啊有什么样的什么样的关系？第一个，我认为中国从这个几千年来，特别是从唐朝啊，从唐朝到现在。我们的这个3教吧，最主要的3个教，主要是唐太宗贞观9年，整个基督教来到了中国，整个伊斯兰教也是唐永徽时代来到了中国，整个的佛教呢是从汉代传入中国，但关键盛期还是在唐朝，也就从唐朝开始的这个3教来入了中国，开始了这个本地化，说白了，咱就把人家的这个宗教，就西方的来教、外来教。给本地化了啊，就像今天中国产的汽车，还有C19大飞机一样，这绝大多数都是人家的，咱现在要说咱自己的了，用咱这语言来讲述外来的这些宗教。但是说到这儿呢，必须要说这些宗教的本质，事实上，基本上我认为啊，抛开这个神秘的宗教学和宗教的专业而讲，这些宗教到所有来到人类。和我们人类之间的关系，绝大多数都是一样的，它就解决了人类上最根本的几个问题。那么这几个问题呢，又和当地的文化进行了结合，就形成了大家不同的叫法和不同的名称和不同的理解。包括后来中国的，现在孔子还不叫教啊，这个咱们的儒教、咱们的道教，还有那些五花八门的教。不管什么教，同出一辙，就是让人们信任，让人们依靠，然后让人们服务于他。信任、依靠和服务这3个的本质，我认为
跟这些宗教所追求的目标从来都是一致的。那他靠什么让你去信任？靠什么让你去依靠呢？靠什么让你服务他呢？他就是给人类上都给你讲述了几个以下的故事。说白了，也就是精神反恐，就是他是精神反恐的唯一手段。什么叫精神反恐？这个我和宗教人士来交流的时候，我说我不需要用你们的语言讲述你们的各种宗教，太复杂了。实际上，人来到世界上，最害怕的就是死亡，就是恐惧死亡。第二个就是人类活在世界上，每个人都恐惧衰老，这叫第二恐。第三个，每个人在这世界上都恐怕自己不健康，这就是宗教达到了第一个目的，帮你精神反恐。说你看看，你死了，你死不了，你继续，你生命延续。无论基督教，无论是佛教，无论是伊斯兰教这个都是讲述了这样的故事：你的生命不息，生命不死，你信我，你就是有未来，有天堂。天堂如何的美好，大家形容不一样。那么儒教和道教那个本质上是讲的是当下的生活方式和修行，也没有把这个反恐呢给你说的那么细，承诺的那么高，但是本质都是一样的。那么再反过来，所有的宗教到最后呢，它有最好的3个大的优点。第一个，都提倡人要利他，这是所有宗教大家都必须要利他。你要想信这个教，信神，你必须得利他。第二个，一定要善待别人，善待他人，这是非常重要的。第三个，所有的宗教都让人叫做真，叫真，那就是说佛教讲贪嗔痴慢疑都是假嘛，狂妄嘛，就说白了就是大概都是这样的。那就是说，除了帮你精神反恐，还给了你一个善待别人，让自己减少麻烦的一个生活标准。那么到底这3教在中国哪个宗教是受中国信赖呢？包括了咱不具体说西藏佛教，还是最后落地以后更加本地化的禅宗，达摩的禅宗，后来又分成各种分支，咱就不说了，本质都是一样的。未来希望和宝胜先生和其他先生具体咱们探讨。但是这些宗教是不是成为了中国的国教，老百姓绝对信任的这个教呢？不是的。中国人几千年来，所有的宗教，所有的社会上最可信赖的真正的宗教和能达到这个反恐、精神安慰的、能约束人们的标准的，实际上就是一个中国的社会宗教，就是家庭。这是我跟西方人所有人交流当中，因此而得到了西方很多高层人的认识。我文贵小年龄能得到这么多西方的政要，还有一些成功的巨商们大家族们，多个神秘的会组织邀请加入的最主要原因，今天给孩子们我要传授一下，说说我的感受。所以我说千招会不如一招灵嘛。你讲再复杂，你坐在那儿跟人家讲基督教、讲佛教，那人的专家教授多了去了，你没讲着睡着了。老人家成功的都多数是老人家，谁愿意听你嘚嘚呀？就我这个说法，郭氏理论对这宗教的理解，别人一听马上入耳，瞪大眼睛。最好用5分钟能说明白的事情，不要超过5.1分钟。特别跟这些大人物，这是我教给孩子的这个其中一招。就是一定记住，跟这些大人物、成功人士打交道，第一招一定用你的语言，用你的风格，发自内心的让对方听懂你的想法，还有你的与众不同。那再说了，跟这些孩子有什么关系呢？既然是家庭是中国的真正的宗教，是社会的最关键的存在因素，那么这也就成了真正的中国历史上所有的统治者这个最好利用的工具。包括婚姻，婚姻不是真正的人性的需要，一夫一妻也不是人性的需要，它当然也满足不了人性的需要，它是政府过去的各种组织，包括了一些宗教组织统治人的一种办法。同样它也被利用为这个承诺
这个所谓的叫啥信任和依靠的神秘或宗教团体的一个利用工具。比如说有些宗教，你一旦死了，你可以娶很多媳妇。由于在当下的社会，让你一夫一妻满足不了某些人的要求和好奇，然后许诺给了你这个满足你的条件，你就依靠了，你就信任了，这就是执着了吧，也是执着啊。那么我们这个家庭到底和我们什么关系呢？大家很清楚，我们社会当中面对的亲情父母、兄弟、姐妹儿女，所有的关系是人的本性，都是性的关系。因为性的关系，才有了血缘的关系，才得到了代代相传。特别我们中国人对生儿育女，特别儿子传宗接代，这个深入骨髓的这种超出了宗教的这种依靠和依赖和信任精神动力，它已经超过了宗教。那么在一个家庭当中，谁是核心人物呢？就是善意家庭创造者，而不是故意或无意的创造者。一定不是父亲，他是母亲。因为母亲自然而然的善意的想传宗接代、生儿育女，这是女性100%的依靠和目标，而且它是善意的，而且是付出全部生命的。孩子是10个月是在孩子的肚子，在他的肚子里面吸了他的精血，他的痛苦一朝分娩，一朝分娩之痛之后，他还要养育孩子，把生命全部给予他。这个母亲有多伟大？父亲这不见得是这样。父亲有时候的性生活或者说性行为，有时候是娱乐性的，有时候甚至是完全是恶意的，甚至是带有统治目的、统治女性的目的的。所以说，在这个世界上，我们这个伟大的中华民族几千年的文化，真正的伟大的角色，唯一的没有唯二。只有之一，没有之一，只有唯一，母亲。所以在中国的几千年的文明发展和历史当中，母亲这个角色始终是伟大的。说到这儿，我要说个小插曲。昨天我看到了陈丹河女士给郭文贵点赞一段音频，在中国微信广泛流传。后来在中国的我竟然有一位老领导的妻子发给了我，让我听，说你们老领导也看了，不错，你听听，还吓我一大跳。后来我是听完以后，我还发给了很多 WhatsApp 群里面。后来我发现，在这个 YouTube 上也出现了。其中就讲到了有一次周孝正先生接受了 VOA 的采访，说到了我和朝鲜的核战争的关系都是核武器，然后说母亲就是政府现在掉河里了，要救。有错也要深呼吸。陈丹河女士讲得非常之好，非常之好。这位女士太有水平，逻辑清楚，口齿伶俐，表达的非常清晰，逻辑性强。其中她就说，她不认可周孝正教授说这话，我当然不认可了。那就是说到这就是母亲，这个母亲能是政府吗？她肯定不是政府。我很小的第一次出国，我问我的父亲，我说老爹，我要出国了，你有什么让儿子注意的？我父亲看了看我说，谁是你爹呀？我说您是我爹呀。我是你爹，出了国谁知道我是你爹呀？我说这是，那谁是我爹？他说人家到了国外，一看你哪来的中国人，中国是你爹，你的祖国就是你的父亲。我说是，有道理，因为那是10几岁的孩子嘛。我说那谁是我娘啊？我爹看跟我说，谁是你娘不知道了你什么皮肤啊？我说我黄皮肤啊。那时候对皮肤这个种族还不太清楚。他说到了国外以后，没人知道你是哪的，谁是你娘，谁能说你是什么民族，就是你的皮肤，你的民族，这个民族黄皮肤就是你娘。当时似懂非懂，傻乎乎的呀。我父亲说，出了国千万不要丢你爹你娘的人，就别丢祖国和你民族的人。这个影响我太深了。我在我员工大会上有几千次员工大会上，几乎都是回都讲。所以说，为啥我说马建副部长我尊重呢？其中一条，他就说文贵任何情况下都不要去辱骂自己的民族和背叛自己的祖国，他是发自内心的。
这跟我当年我父亲教导是一样的，这也是我多年遵守的。我父亲说，这个原则要坚持，比你信神、信上天还重要。所以你看我的宗教是怎么开始的？家庭传达了这个意思，深入我髓，我的血液骨髓里面。后来我父亲说，对，我问我父亲，我出家小心什么？我父亲说，儿子出了国以后，千万记住，不要碰政府的钱，不要碰黑社会的钱。所有政府的钱都是老百姓的，那钱都是用生命换来的，你碰了这钱，那你万劫不复。还有这个黑社会钱也都是用流血换来的，千万别碰，那脏钱它都流着血呢。还有我父亲说，不要碰有男人的女人，特别是朋友的女人和朋友的家庭的女人。他说，因朋友妻或朋友的女人，如因自母。哎呦，我这当时啊，我真没懂，后来是越来越懂。像文贵这样在社会上，说实在话，什么都可能缺，就是不缺异性的喜欢。从小到大啊，我从小学到中学开始就谈恋爱了，哎，我叫恋爱专业户。但是连最多的一次动作就是摸摸人家的手，就没有任何实际行动过。到后来长大以后，这每天都有这样的女性，这样的或者异性，这个我最起码四肢健全吧，啊，身体健康吧，都能有。但是这句话没让我越过红线，否则我一定是魔鬼级的这方面的人物。我父亲这句话让我终身记得。我告诉我的儿子，告诉我所有的朋友，任何去和有妇之夫去有发生关系的，那这绝对是风水不好。还有的，那绝对是对自己对别人伤害。还有跟朋友的女人和朋友的家人的女人搞这种奸情的，那是上天不应，如因自母啊，这是多大的事儿。后来我父亲说，一定记住儿子，这个到哪去，不管有什么庙，有什么神，你懂的你不懂的都不要评论，你没资格评论。我娘也说，孩子见神就拜，见庙就拜，见着只要是人家当地的人大家拜的你都拜，上天都是一样的神。所以说大家看到了，我从小受到了这种影响，来自于什么呢？来自于我的家庭，我的父母。那么我的母亲父亲是不是这么做的呢？当然了，他们从来都是这么做的。要不是这么做的，我们这个家，我母亲生了10个儿子，养育了我们8个孩子，连吃了早餐没午餐，他们也没有离婚。文化大革命把他们给打成右派，扔到了东北吉林省磐石县红旗岭镇赵家沟村儿。这个村儿绝大多数是东北逃荒还有被下放的干部。那个地方实际上不是仅仅是个农村，非常之美丽。那个地方呢，就现在有上市公司叫吉恩镍业，生产镍矿的地方。我父亲被打成右派就打成那儿去了。那个地方绝大多数都是军人，或者说带有情报背景的人，而且很多是外国人，因为那个地方是个镍矿，是国家军事特区。虽然在这么一个山沟里面，那个时候有火车，有那个运镍的这个地下矿的那个采斗机，所有全世界的各种先进设备都在那儿。由于外国人，当地还有各种洋派设施，穿的衣服都是世界上最流行的，因为很多外国专家。所以我从小呢是在一个这样的环境，我是在这儿出生的啊，又在这儿长大的，在最原始的山沟里边。哎，我们还不是农民，我们家没有地嘛，都是开荒种地。我父亲王大根腿被打断，被油豆，我母亲在那里。那么在这样的家庭，我母亲我父亲带着他生育的8个儿子，你去想想，吃饭养育还要上学，那简直是不可思议的。我希望有一天啊，我能给大家放一段，就是我母亲和我父亲郭大寿的每次我的讲话，还有我们家人的讲话。我希望得到我们家人允许，你们会更多的了解文贵。就是我们这个家庭能到今天，完全是因为我的母亲，我的父亲都没有这么大。我父亲最多我说他有20%的功劳，我母亲是全部的功劳之功劳。就我母亲个儿很小，才1.5米几。这个当时在这个赵家沟的时候还养着羊，还养着猪。这个有时候去放羊的时候，几个羊都牵不住，
我小时候因为我很小记事儿的时候，就我母亲被那羊给牵了一个跟头一个跟头的，这个我记忆我一想我都起鸡皮疙瘩。但是他要放羊，因为他卖点羊呢，能给家里过年买点肉什么的，啊，还有需要盐，需要点酱油啊什么，还家里还养着鸡。我的母亲养活这么多男孩子，那一天早上要做3顿饭，中午做3顿饭。东北那个锅是巨大的锅，贴大饼子，搞大碴子，那都最高级的饭了。有时候就熬点稀汤和菜汤，而且柴火有时候根本没有，就到山上烤点湿树枝子。用那个燎着以后烟熏满地啊，然后呢这个湿树给烘着，你想想那烟熏的，每天我记得我娘在那个浓雾当中啊，在那里给我们做饭，那是太不容易了。所以这个母亲的这个角色在我心中这样的经历。那么再反过来说孩子们怎么能赚钱，这家庭跟你什么关系？所有的年轻人们，你们一定要记住文贵说的话。我的几十年的经历当中，特别在我们中国，你要想成功，你要想有一点事业，得到人家的尊重，你要达到了你这个3孔没有，你一定要记住孝敬父母。严格讲，应该是孝敬母父。这是我文贵给所有年轻人今天重要的分享，因为我小的时候就我们家这种孝敬。因为孝敬，我才认识了很多的高人和领导和朋友，特别是这个对我生命中最重要影响的人，他们看到了我对母亲父亲的这种感情和理解和孝敬，人家才真心真意的帮助我，啥也没有，一身缺点的文贵，这是非常之重要的。因为中国人，您去想想，怎么能接受一个年轻人不孝敬，而他愿意给你提供特别的知识？年轻人，你成功，你一定要记住，你要得到特别的知识啊！年轻人要成功，除了你具有的天赋和努力，你要遇到几个特别的人儿，你要遇到几个特别的事儿，你要有一点特别的小运气儿，你才可能成功。如果你连母亲都不孝敬，父亲都不孝敬，家庭你都不去尊重，不去维护，特别的人儿和特别的事儿，那特别的运气跟你没关系呀，一定你会让所有的机会都会失去的。那么怎么能从自己开始一点点做起呢？我当时13岁就走上社会了。我有一次去我朋友家吃饭，这个朋友当时山东老家呀，都是点菜以后人家拿那个盒子送过来。我那时候是天天喝，早上也喝，中午喝，晚上喝2顿。这个点的菜都是赊的钱啊，那时候5块6块就来炒几个菜送来了。上来菜以后，我噼里啪啦就开始吃啊，先好吃的吃，然后酒倒上喝。刚走上社会啊，结果有一天啊，就是去了一个人家教授的家，当地校长的家，今天一个叫教授啊，跟他儿子吃饭啊，当地也算是一家势力吧啊。对，他爹还兼着这个他的那个等于是村长吧。在我小的记忆里面，中国政府官员哪怕到村里面，我老家的村里面都吃的肥头大耳啊，大肚便便，然后呢好吃的老百姓就是发自内心的接受，这都应该是官员吃。我老家卖的肉锅饼，每天晚上就揣着那个篮子卖的锅饼，都是给官员吃的，老百姓吃那简直是哐当，我儿有病了你能吃点。那么像我们这号人小孩不懂天高地厚，到人家去吃饭去，人家点的肉锅饼点的菜，我啪啪啪就吃了。吃完以后呢，这位等于村长告诉了我大伯啊，后来我讲我是后来过继给我大伯的，我大伯一辈子没结婚，他当时是军人嘛，就说了我的各种行为。回去后我大伯这个看了我说今天到谁家吃饭去了，我就说谁家吃饭啊，挺好。结果呢，就在那个我们家有个炉子啊，包了豆腐那个白菜粉条，在山东老家点炉子是很富有的了，只有冬天取暖才点炉子，做了个粉条和白菜，然后我就坐那儿开始2碗啊，我大伯一端上来我就开始要吃，我大伯二话没说，拿起这1碗粉条白菜直接扣我脑袋上。由于是冬天，我穿着的棉袄，
那个粉条啊就在我脖子里面，烫得我蹦啊。我大伯后来就是教训我，跪在地上说，任何一个人，你到家吃饭，老人没动筷子，你先动筷子，你有点教养没有？你到人家家吃饭去啊？那时候我大概10岁左右，10岁左右，说你到人家家去吃饭去，人家给你点的菜，你就不先去叫老人，你要先叫人老人过来吃，老人不是把最好的端过去，然后你要把中间那个位置让出来给人家老人，而人家有奶奶有老人更要过去先请安，你才能过来吃。也就是那一天改变了我的行为规矩，就是到哪儿去，到朋友家吃饭，和朋友喝酒，先去请老人，先去请这个老人来不来，老人不来，把位子留给老人，然后如果再不来，把那几个好菜端过去。看似简单的行为和动作了不得了。我从10几岁出来，哪有钱呢？到处借钱做投资啊，到处做买卖啊，都是因为我这种言行和举动，就造成了很多人对我的重新的认识理解，或者对我的完全不同的理解。这个帮助是很大的。这就是年轻人，你们要懂得，在中国的社会上，尊重母亲、孝敬老人和孝敬别人的老人，那是多么的重要。那么我和我太太结婚以后，大概是我们是私奔的。由于我1985年我结婚，我15岁，我太太才14岁，她71年出生，我们俩就私奔了。私奔以后3年，我的岳父岳母不让她回娘家。后来因为我俩有了我儿子，后来是经过中间人说和，才允许我太太回她老家跟父母见面。后来这个大概10来年后吧，我的岳父岳母都得了癌症，相继过世。我跟我岳母的感情那就是太好了。这个我那时候这鲍鱼好嘛，我那时候经常吃饭，晚上回去我就带着鲍鱼带回家。我岳母有时候总给我开门，我就一口一口的喂给我岳母。燕窝我吃完带回去给我岳母一口一口吃，他虽然能吃，我要给他一口一口吃。我岳父爱喝酒，早上都喝酒，早上有时候就拿1瓶白酒倒1碗，倒这个大概多半瓶，泡上馒头就喝。我跟我岳父岳母啊，真的是既是朋友，就像亲儿子一样，我们无话不聊。这个我的太太在我岳父岳母过世之前问他的父母，他应该怎么和我相处，怎么和我家人相处。我太太太小了，我的岳父岳母啊，特别我岳母特别强势。我的岳母当年是绝对的大美女，超级美女，也是当过一段军人的。告诉我的太太说，如果你想拥有文贵，和你叫文贵一辈子跟你不离婚，你就2个办法。第一个，你不要背叛文贵，你要听他的，这个一定要维护他，你不要让他丢脸，这人要面子。更重要的事情，你对他母亲对他父母好，文贵永远会跟你在一起。就这么简单的话，我太太就遵守了。我太太从我结婚到现在32年，几乎大门不出啊，就永远就是每天就是陪我父母一定吃1顿的2顿饭。我父母我家人的内裤袜子都是我太太买的，给我父母看了洗澡，然后我父母一直有安全警卫人员，还也有这个阿姨，看他洗完澡上床睡觉，我太太回家。那跟我母亲我父亲的感情超过了我的任何一个嫂子们。当然我的嫂子都很优秀，因为大家都学嘛，都越学越好嘛。那么同时我太太对我母亲父亲的这种身体的照顾和这种爱护，由于我们家8个儿子没有姐妹，她比个闺女还好，使我们家极为祥和和和谐。这你说我这永远欠我这位太太的。而且我太太对我是绝对，那是我的真的老板，我天下没有怕的人，我就怕我老婆，经常给我发脾气，经常像训儿子一样的把我在那训了，我得毕恭毕敬的得听他训话。因为他一要跟我谈话吧，每次都让我正襟危坐，还得让我严肃。然后他抽烟，他从10几岁就抽烟，我太太抽了烟就开始训死我，不管心服还是口服啊，非得问你到底是心服口服，我总得说心服啊。后来我练就了一身功夫，看着他的眼睛，点着头，我还能想工作。为什么？因为这样的妻子对我的母亲，对我的
你说父亲，我能去对人家不好吗？这就是我给今天年轻的女孩子们，我给你们一个建议：你要想幸福，你得像我太太一样，做风险投资，风投最成功的就是我太太，看准了一个好男人，比你多大本事都重要。你看我太太投资我呀，人家成本多，没成本，就把自己人家赌在了我身上。当然了，人家是百亿、千亿的回报，最成功的风投投资者。更重要的事情，他学到了最重要的，就是今天中国以家庭为单位、以家庭为信仰的核心，女孩对你丈夫的妈妈好，你老婆婆好，一定要记住，对你的老婆婆好，对你自己的妈妈好，这是所有的女孩就有。你对你亲妈好，你对你的老婆婆好，你把这两个女人整明白了，你的一生一定是幸福的，其他都是第二位。同样，我告诉这个所有的男孩子们，你们要记住，你要想幸福，你要想成功，首先要记住，你要对3个女人好。第一个是你的母亲，第二个是你的老丈母娘，这是太重要了。第3个才是你未来的女儿。如果你没有女儿的话，那就2个女人，应该再加上男人，咱就不说了啊。所以说我告诉年轻人，你只要能把这个事儿做明白了，不论女的男的，你这个事业就开始了基本的顺利。说人生先定个小目标还是大目标，这都是瞎扯的事情。首先你要知道你是谁，你得了解你自己。这个世界上你要想真正开始创业的时候，你不先了解你是谁，也就是说你自己能做什么事儿，你都搞不明白，那你一定是错的。首先我认为你先要搞清楚，你先把自己的原则要对父母孝敬，要对妻子就是对半的父母也要孝敬，把这个家庭为单位的信仰的社会的核心给抓住，然后这个家和才能万事兴啊，你就会得到尊重，你会得到别人的信任，你会得到意想不到的能量，你怎么会不成功呢？你的基础面就比那些不懂这个人已经高了，站位就已经高了。再反过来说母亲这个事情，这个母亲这个角色在中国更加伟大，说到和宗教有关系的。按照佛教啊，人就不能有性欲啊，最好更不能有生育，都出家。那这个人类的繁衍靠谁呀？那这个现在人类都做不到。那么所有的宗教里边呢，还有一个更大的问题，他们所有人都要靠别人捐赠，或者说咱今天呢，大家用财富来供养。特别是今天中国的佛教啊，都是靠供养生活。年轻轻都出家了，就靠供养，无论是出家的和尚，还是尼姑，还是修行人员。这是我对中国宗教上我一再呼吁的，也是我和李祖原大师一起参与了建设法门寺、台湾的中台禅寺和多个包括这个五台山金顶。我一反对建豪华的寺庙，既然是宗教设施，干嘛这么豪华呢？第二，我说中国宗教的改革就首先存在形式改革，因为你们这些人生下来不劳动，就让别人供养，这个是不公平的。你连吃饭都解决不了，你还说你能给别人带来帮别人精神反恐，带来未来升天，还不死，这个我觉得逻辑上说不清楚，也不应该，这是所有的问题中的核心。第3个，这个所有宗教排女性啊，这个对女性的排斥和歧视，我不能接受。我认为恰恰的宗教更加应该把女性和母亲这个位置放到更高的位置上。所以在这个问题上，我和很多宗教人士在研究啊，在探讨啊，在学习。我希望未来我会为宗教做一些事情。很多年来，我的朋友在问我，你未来你最高的目标和追求是什么？我说我希望去做一个宗教人士，而不是一个宗教领袖和宗教团体。我觉得那都是不可以的，因为只要有目的，只要有利益诉求，这些都不纯粹。我想做一个纯粹的宗教人士，自食其力，纯粹的能把利他的思想
能把人们寻找的真相的这个经验来传递给别人。因为宗教就无非是回答了你当下当中的困惑，和给你未来这个你死后和未来的人生和无知的世界、无为的世界里面一个答案，不管是真假也没人去验证去。更重要的事情，现在宗教都在往另外一个方向转，就是达赖喇嘛Holiness 达赖喇嘛做的事情，就是宗教与科学，那就是现在的物理世界和现在的这个和未知的世界，有为的是未知世界的一个可以解释、可以理解的语言和方式。说白了，它就是哲学和自然科学，是当下的物理社会。包括这手机怎么会那么远通话视频呢？实际上这过去都属于神秘范畴、未知谁范畴，现在已经是来到了物理世界，也已经来到了我们当下的生活。这本身就是哲学和自然世界的一个结合，也是宗教界和它的一个结合。这个我认为是我未来人生中最重要的，就做一个纯粹的宗教人士。那么作为一个宗教人士，我更重要的推崇就是中国到底是什么宗教适合中国，这是我未来最重要的一个人生的目标和方向。就我刚才所说的，中国所有的历史到现在最核心的社会的稳定和最核心的核心价值观，那就是家庭。家庭当中就是以母亲为核心，这就是孩子们，你们要想成功，首先让天下的母亲爱你们、信任你们，让所有的女性信任你们、支持你们，你就会成功。这就今天给孩子说，天道酬勤，地道酬人。我先说你这个人，这个仁义啊，你就一定要从孝敬父母开始。说两军相遇谁能胜？勇者胜。勇者相遇谁能胜？智者胜。智者相遇谁能胜？我加一个诚者胜，诚实。诚者相遇谁能胜啊？仁者胜。绝不可能有那些坑蒙拐骗的这个不孝的人能胜。我看到了中国有太多的官员了，太多的官员打铁还需自身硬，这个剧里边很多被打了铁的人，我大多数都认识。这些人本身特别的孝敬，有几个那是真的是孝敬，包括现在很多官员，他们非常的孝敬，是因为孝敬，他们才有了今天的政治仕途的成功，也得到人家的尊重。但是，这就是我说跟我的4不3反啊，已经连在一起了。这个4反3不啊，这个就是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官员你孝敬母亲了，可是你不尊重别人的母亲了。这个现在的这个法治环境，这个现在的以贪反贪、以警反贪、以警治国、以黑反贪的这种形式，最大的伤害是什么呢？家庭。家庭中最流眼泪、最的伤害是什么呢？母亲。这就是为什么我说今天要跟这个连在一起呢？我看到了很多官员过去的孝敬有了巨大的成功，后来就嚣张了。我在这里呢就说到一个因刘志华案在调查当中的一个很重要的人士，他是领导我的人之一，当时的作用不亚于今天的傅振华，神秘人物啊！这个人啊，这个简直就是生活中的007的模仿者。要去哪地方开会，能换5、6、4车，各种警报、各种器皿啊，神神秘秘、鬼鬼祟祟，装神弄鬼，带着我东跑西颠。但这个人呢，有最大的毛病，这个就是不孝敬。有几次我听他打电话啊，这个嗷嗷的骂，你干嘛这种人，你干嘛的？哎，我这谁呀？这跟谁说话呢？后来他旁边这个副职告诉我说，他妈，因为他北京人嘛，说话来他妈，我说怎么了？他对他妈怎么能这么说话呀？我很惊讶呀。后来我了解，他妈年龄很大，他哥俩，他妈有时候就是疼那个老二，就找他办点什么事儿，他对他妈那个口出狂言，不是像训狗一样，那简直就是训犯人都训，骂，口带脏词儿。哎呀，我忍不下去了，我说你这样不行啊，你怎么这么对你妈呢？我对你半点尊敬没有了。然后他就跟我说他妈如何如何，我从那天起，我就这个人我心里就死了。我当这样的时候，我说我永远不会尊敬你，我说我难以接受。后来这个人呢，我了解了一些，他的妻子
跟他这个同事背叛了他。他妻子背叛他第一个原因就是说他对他母亲，你这个他老岳母也就是个男的，和他的亲生母亲太不尊重，暴虐。后来我又知道他身体不好，心脏病啊，天天还有糖尿病，天天吃药，皮革暴躁。他去查陈良宇案，一段时间待在上海，回来以后啊，我发现这个人更加暴躁。后来啊，他去到马来西亚，跟他一个警长的朋友花钱要买回一个人，谁呢？陈良宇的儿子陈维利。陈维利的陈维利当时是在欧洲，他呢傻乎乎的就被他给骗到了马来西亚，说咱在马来西亚见面。到那见面以后呢，这马来西亚就到了他地盘，这警长收了钱啊，50万美元就把这陈维利和他女朋友给扣了。这个扣了以后，当时他就找我，他说借用我的飞机，啊，这是2006年吧，2006年，2007年我忘了，借用飞机，哎，我很不愿意，没办法，我就把我们公司的一个飞机啊，不是我个人用飞机，借给了他，飞到了马来西亚。结果到了马来西亚呢，临时决定，就是他们控制了一个国航的747飞机，就是推迟飞行，不用私人飞机了。然后呢，就把这个陈维利和他女朋友带到了这个747商务飞机上，飞回了北京。在路上，我听说陈维利还问他们这几个去带他们的人说：“你知道我谁吗？我是陈良宇的儿子，你们敢这么带我？”结果就让我说这位领导一顿给胖揍，给打到洗手间去了。哎呀，回来以后他们跟我说的事情，我跟他第一次发生了冲突。我说陈良宇犯罪，和陈良宇儿子是否涉嫌犯罪，和女朋友说你不该这么打他。我说你凭什么打他呀？他说什么他贪污腐败。我说按你贪污腐败，你比他更腐败，你怎么这么打人家呢？我说你这个人不是好人，你对你母亲这个样子，你对你这个自己的这个你工作对象，你跟人家什么仇什么冤，你这么打人家，你不造孽吗？后来我知道他的岳母啊，后来跟他搞的是一塌糊涂，他的这个母亲就别提了，这个人是身体一塌糊涂，事业后来当然他也没升官，等于说归马建副部长领导，他也升不了官，一塌糊涂。另外一个官员，我感到让我很惊讶的事情，现在啊装神弄鬼的，现在已经快进入中央政治局了啊，11大要进中央政治局了。这个人呢，就是一个典型的小人。我见到他去见一个中央当时的政治局委员的时候，带着他美丽的妻子，安排他妻子还要坐在领导身边，总是卑躬屈膝的倒酒，每句话都在您啊您呢您呢哎您呢哎，我这一想起这个都是您呢，然后老是鼓动他老婆给他这个倒酒。结果呢，这个说到中间的时候他就掉泪了。他说：“你看，你给我安排的工作啊，我去调查这个谁谁谁去，我冒多大风险？可是呢，你知道吗？我妈在医院住了6个月，我都一次没看过我妈。”然后他老婆说：“你看看，他说我老婆婆就他妈前天走了，他都没去陪他妈，没送行。老太太火葬了，今天火葬了，他都没去。”这位领导敲着桌子啊，这个不错，应该回去嘛，要知道这个不要喝酒了嘛。哇塞，我的心都凉了。他妈6个月住院，他不回去，啊，他妈是3天前火葬，今天送葬，他要跟领导喝酒，他不去。这位领导也不觉得他不正常，这个时候还要把他老婆恨不得送给这领导马上上床去。我们这个体制，我们现在这个政府出了啥问题了呀？你现在这个你这现在以这个反贪，你抓的这些人，涉及900万老百姓伤害的这些母亲，还有这些官员互相之间啊，他们把对方的母亲都给吃掉。更重要的是，咱们官场上一个一个的先进事迹，都是要讲自己爹病了娘病了，他不去，不管，死了不送葬，成为了伟大。还要官员认可。这位领导他对妈可孝敬，就是被请的这位领导，他让人家不孝敬，不去送葬。
我们这个社会现在不是在大粪坑里游泳了，是在大粪坑里打群架。我们这场反腐运动在2013年，我问过一个上届常委的核心人物，我不说是谁，我说即将反腐是什么事儿？他打群架。现在就在大粪坑里打群架嘛。那么这个打群架的牺牲者是母亲啊，是老婆呀，最善良的女性啊。那位先生的行为，现在是党内很多人讲啊，这一讲都拿死为荣啊，哭着眼泪啊。母亲有病不去看，父亲死了不去送行，成为了骄傲，对党的效忠，这不是黑社会吗？这不是黑社会吗？这是绝对的丧失人性，丧失人性，泯灭人性，这是相互欺骗。这是共产主义最重要的，是相互欺骗、相互挑拨、互相离间，正榨取所有人的剩余价值，为极少数人所用，包括感情和人性。还有现在看到很多人去先定事迹，是自己老婆不管，儿女教育不管，爹妈死病不管，成为了一个英雄，先进事迹。哎呦，我真的无语了。连妈和爹都不要的人，老婆都不要的人，儿女都不要的人，他能要朋友要组织吗？这不是乌托邦了，这是公然的欺骗，公然的对人性的泯灭呀。所以说有些领导，我跟他们吵架说法轮功是这样不好那样不好，我说法轮功有这样那样的问题，我没资格评价。但是要说谎言，这法轮功没有你们这谎言厉害呀。你们说的有几句是真的呀 ？GDP 是真的吗？这所有的关于雾霾的真相是真的吗？人家美国大使馆都公布了40多天了，我们的也是外交部发言人指着记者鼻子说北京没有雾霾，完全是敌对势力造谣。40天后啊，你公开承认了有雾霾呀！今天往回看，这哪是雾霾呀？这是人心的霾。咱们这个中国社会现在出现什么？什么政治霾、经济霾、文化霾、天气的雾霾，根本核心是我们这个社会人心霾。人心是所有霾的根源，人心被谁毁了？是被我们这个乌托邦主义给毁了。还追求自由民主，连法治都基本都没有了，连爹妈都不要了，你现在还讲民主自由，你不觉得这不是幻想了，这是妄想啊！我看到的这是太多了，所以今天我讲到这儿的时候历历在目啊，我讲不完的故事，我看的太多了。所以今天在我生日之时，每个人我都希望想想母亲的10月怀胎之苦，一朝分娩之痛，还有这养大成人，还要叫你把自己一生的积蓄给你，这才是最最爱国的呀。他们是维护了社会的存在、公益和延续、善良，他们是最伟大的教育者。我们中国的教育部教育那是什么呀？那叫骗子部，叫精神欺骗部。如果要说抓法轮功啊，或者是海外民运组织、89社抓这些人，说对国家危害，先把教育部给灭了，得炸了。为什么呀？中国人几千年的文明，天天喊在嘴上，我们有几千年的灿烂文明啊，这个地大物博嘛。但是为什么我们这么伟大、那么爱学习的民族，把自己的孩子都送到人家这些敌对组织、敌对国家，美国、欧洲去啊？我们这个国家5000年的文明，干嘛送人家200国家的文明的这个教育去？而且所有的有钱有势的特别官方的孩子，我今天这后边一大堆的资料，我哪天公布能吓死你们。这个美国的常青藤这些学校，多少来自中国官员的孩子和亲人，有多少钱在这儿发生？哈佛周围、耶鲁周围、斯坦福周围、加州、华盛顿周围学校有多少中国人买的房子？他们是多少官家？我们那个28岁的母亲
就因为300块钱低保拿不到，把4个孩子杀掉，自己自杀，跟这些所有买房子的、银行里有几十亿、几百亿的存款和外汇的人，再看看我们今天教育部，今天我们每天来骂这样那样的组织，然后把这个核心的社会的宗教价值、稳定的价值，母亲都当成了绑票。我的母亲这3个月现在已经坐轮椅了，根本不能动了，老人家现在就是有点糊涂。昨天我知道这个去输了液稍微好点，我每天都听到这样的信息。多少人呢？这几年的反腐当中，当然了，不都是错，绝大多数是对的，但是有多少这些无辜的母亲呢，受到了威胁和绑票？你抓腐败分子就抓他呗，这是什么年代了？还连坐猪带九族啊！这些当官的当成了官他才能腐败，叫大贪官、大老虎还小老虎，都曾经为国家做过贡献，都是母亲胎里边生出来的，都是学习了10几年，含辛茹苦。如果他腐败了，这个政府没有责任吗？我们必须要问，为什么这么多人腐败？过去5年900多人家庭受牵连，为什么这些上人要行贿官员？他不行贿，他能活得了吗？为什么这些人的家人都要受牵连？为什么这么多官贪呢？结果受害的是母亲，受儿女，那仅仅是这简单的官吗？我们的刘少奇主席，我们的邓小平主席，我们的赵紫阳书记，我们的胡耀邦书记，我们的习近平家人习仲勋先生，我们的彭德怀，我们这个国家多少次这样的灾难呢？人类上的人道的灾难呢？文化大革命干了什么了？文化大革命最核心的祸害就是泯灭了人性，让这几千年的文明到了个断代的时候。啥叫断代？人类的文明给断了，是全人类上只有中国的文化大革命当时干什么？让儿子来指正母亲，让儿子指正爹，儿子来打爹打娘，让娘来背叛儿子，夫妻互相背叛，儿女互相背叛父母。哎呦，这简直是，这是对中国的最核心的价值和社会的稳定的核心，就是家庭，是一次最大的打击。这就是文化大革命之后，我每天都说，是中国人用1000年无法挽回的最大损失。甭说今天一个咱们共产党，100个共产党你也无法挽回当时造成的损失，对人类的文明、人性的泯灭，和到今天诞生的具体结果，人心的雾霾，诞生了政治霾、经济霾、文化霾、空气霾，啥霾都来了。所以说到这儿是真让人心痛啊！这个我的父母，我的家人都在国内呢。我到了今天，我接触了这么多人，见了那么多事，在我今天过生日的时候，我必须要给孩子们分享：你们要想强大，要想成功，先从仁义，就是孝敬开始。孝敬父母，孝敬你对半的父母，千万别光孝敬你的养生父母，一定要孝敬你对半的父母。就像我妻子孝敬我父母，我一定要100倍孝敬他父母。这个社会才是真正的能达到和谐，才能愉悦，才能稳定，不是今天的以警治国。声音有了问题。是我声音掉线，这什么情况？嗡嗡的响，没问题吧？所以呢，整个中国社会，就是因为这个，我们出现了大问题。如果我们今天对自己的父母还不够尊敬，对自己的对外父母不够尊敬，我们将失去我们的未来。
这就为什么文贵说的，我一定要把自己的所有的财富和精力和经验分享给年轻人。我们要看清我们问题的本质。今天大家钱进西方，孩子进西方，未来到西方，等等，这一切的现象都来自于我们社会的根本的基础，就是我们社会的根本的 DNA 的核心。大家现在被伤害了，大家都没有安全感，都没有未来，而且特别是这个家庭的母亲核心对这个社会已经没有信心了，没有信任了。他们要把儿女送到海外，儿女走，未来就走了，儿女走，未来走了，钱当然走了，那未来的企业也就到海外去了。你看看我们在推特上见到的海外的这些精英们，像昨天陈丹河女士，包括周孝正教授，还有海外的这一个个的精英，包括夏叶良教授，这样的北大出来的这种人才，你看夏叶良教授的逻辑和知识都被挤到海外来了。这是我们社会出问题了。我们几十年前呢，改革开放，邓小平先生能让所有的精英海外华侨回祖国报效祖国，现在是整个我又给撵出来了，这是个极不好的现象，危险的。我们真要爱自己的母亲，爱自己的家庭，爱自己的祖国，真的应该想想我们该面对这些问题了，而不应该因为某种势力、某种自私不敢说真话。如果今天中国的领导人他连真话都听不进去，一味的打、管、紧、抓，来面对社会现在这种像干柴一样的社会和官方的矛盾，那一定会有人点燃这个火柴的，点燃这个干柴的，那是没有人能收得了场。今天的人心雾霾核心就来自于以警治国，什么都打、抓、紧，这以警治国就导致了雷洋事件、泸州事件还有那什么河北的什么宾事件，709律师最近我听到了709律师，有些人给放回来，这个向你们恭喜，太好了。有什么需要文贵的，一定给我联系，我尽力而为。还有一个个的这样那人被抓起来，这种社会的恐惧已经达到了一个社会的全部的就地震效果的恐惧值，就是政治关系学，这个社会政治学、家庭政治学、家庭关系学里边都明确的说，任何人当他的安全感恐惧值达到的时候，就是关系崩裂的时候。我们这个国家这个政治关系学和家庭关系学里边有绝对的关系，不懂中国的家庭关系学和家庭政治学，那就不配当一个政治家。而中国的家庭关系学和家庭政治学里边核心的就是母亲和女性，而今天对这个社会这种状况最失望的就是母亲。28岁的母亲叫杨什么兰自杀，那是母亲做的决定，她有这个勇气。泸州事件哭得最厉害的、伤心的就是那个母亲，雷洋事件最伤心的就是他母亲，河北的那个叫什么斌的最伤心的是母亲，也是这几个一个个的母亲包括709的律师的母亲，还有他们的妻子，都是这些女性们奋不顾身，不顾一切安危，为他们的男人、孩子、丈夫寻找回了公平和正义和尊严。中国这个社会决定着文明和进步的背后的主动力还是女性，所以所有的今天的政府的所作所为，还有很多这种以贪反贪、以警治国、以警反贪、以黑反贪，最大的伤害的女性都是最大的受害者都是女性。包括我们的党员被抓起来，第一个就要上电视认罪，通奸，变成了通奸党。通奸党伤害的是被通奸的女性和
被宣布上电视，他们的母亲和他们的妻子和他们的女儿。通奸党最大伤害就是社会的核心女性母亲，哪有一个娘看着自己儿子被游街、被通奸？现在通奸党不行了，又通奸商郭文贵来，我强奸女性，还有，你说我母亲看了什么感觉？我母亲最近我都不敢跟她视频，我视频我怎么回答我母亲的问题啊？他儿子强奸女员工，还这个早泄，你说这娘，你说听到什么滋味？你说，你看我今天这个录像的时候，直播我听取了网友意见，换地方换环境，只录上半身，因为我下半身都被伤害的太严重了，攻击的太严重了，一直我的下半身被攻击了好几年了，所以说我现在啊，我的身体属于五行，金木水火土，最值钱就是金了。所以我向你们只展示我的金吧，因为我下半身下三路被攻击太厉害了。中国的所有的官员和商人都被攻击下三路，实际上下三路是我们社会连接相互关系的核心，今天成为了被攻击的工具。你说这个社会出现了什么问题？出现了多大的问题？反过来说了，今天哪个在中国的宗教都反对是说假话和骂人，这是为什么？我觉得西方有一样特别好，说当你没有好话说的时候，最好你闭嘴。在我们中国这些文化大革命留下的残渣，这种恶劣的 DNA， 正好相反，当你没有骂人话说的时候，你就不用说话了。你看我们的官员一见面，一开始领导喝3醉酒，这领导开始你家庭的你妈的，这满嘴这样的话，多高领导都这样，都是你他妈，成了一个所谓的大家不讲好像丢人的词儿。包括我见到的教授校长啊，我都不能说了，那朱山路，那这几杯酒下肚，满口生殖器，还北大的党委书记，那我更不能说王仁阁校长了。我哪天要说王仁阁校长跟我讲的话，北大的很多学生都得自杀啊！我真是看到了这个中国的教授，所谓教育知识分子，在钱面前是啥样，在女人面前是啥样，在权力面前啥样。我跟很多人说，我看一个人的时候，当我发现他在女人面前过不了关，钱面前过不了关，在名面前过不了关，在官员面过不了关，我一定看不起他。很少人让我看到他过了关了，很少人。所以为什么我尊敬马建福部长？他对他一个瘫痪的母亲，他半瘫的母亲20-30年来，天天尽量回家，只要在北京给老人家擦身体，抱出来晒太阳。每周要2天回家做饭给母亲给父亲。父亲今年100岁了，眼睛看不见了，天天现在老人家在望着儿子回来，因为他也是老革命，被关过10年，他儿子先被关进去了，他盼着儿子回来。马部长在被抓起来之前，几乎每周都要在北京亲自买菜回家做饭，这是为啥我尊敬他的原因之一。我看到多少官员一到周末到处喝酒嫖女人，那真是骗了爹骗了娘，骗了老丈人再骗老丈母娘啊，都是这样的，然后去蝇狗去。那么我再说回来，我们今天的这个社会，孩子钱都跑到海外来了，对社会现在失去了信心，就是因为恐惧。文贵希望能做的事情，戳开这个大家明知的谎言，大家都因此而闭嘴，不管是知识界、官界，还是什么文化界、商界，都因为恐惧，你们闭嘴。你们的闭嘴，就是纵容了那个伸向你母亲、你妻子、你女儿的黑手，就是这样子的。我母亲、我的女儿、我的妻子的恐惧，我时时刻刻就像针尖一样的扎着我的心。我真的现在不想见我的老婆、女儿和妻子和我娘，我真不想见。我觉得我见着他们，我都不知道该说什么好，因为我的追求和理想
给他们带来这么大的伤害。我那些嫂子都像我的亲姐姐一样，因为我的事情，让这些嫂子们都白了头，都现在是病殃殃的。而且你说我见了他们以后，我是不是就停止爆料了呢？我停止爆料，我怎么面对我的未来呢？我要不停止，他们这些人还会被抓起来。所以，你们想想，文贵现在是多么的难受，多么的痛苦。我相信跟我一样痛苦和难受的人，绝不是文贵一个人，也不是10万、100万，也不是1000万，绝对亿万人民。大家都懂的，你们也都懂的。如果我们都去选择闭嘴，我们大家都不会有未来。昨天我又收到了部分人给我发来的各种这样的那样的证据，大部分是跟我没有关系的，但有些是让我震撼的，特别是那些录音和录像，是让我震撼的。我看到一个母亲被抽大嘴巴，抽了那个样子，到现在耳朵还聋，哎呀，我这一说都难受。这位朋友，你发给我这个母亲被打的这个录像，虽然不清楚，但是母亲在那会儿哭，被警察给踹的那种感觉，样样每一下都让我的心颤抖。文贵本来是爆料说我知道的料和我知道的事儿，现在已经成了我们被陷害、被以黑反贪、被这个以贪反贪受害者的一个可以信赖的一个到这块儿的一个投诉中心。我真的压力非常大，因为我不为你们发声，我坏良心；我为你们发声，我全家人将面临了巨大的危险，还有我的员工，还有我的合伙人。所以说，文贵的每一秒钟、每一刻都在经历着生命的各种考验。这是对文贵的信仰，对文贵的世界观、人生观巨大的考验和挑战。我看到了网上这么多人的正能量的对我的鼓励，对我的支持和对我的关心，这真是一股巨大的力量。推特的世界里不仅有爱，不仅有力量，不仅有温暖，它还有着任何人，包括特别现在我们坐在中国政府官的椅子，他们完全不了解的，这是一股无法想象、超越了任何宗教所形容的一股不可逆转的一股正能量。这是个信息时代，这就是这宗教所形容的上天给了我们一个工具，这就是今天的信息科技。信息科技、信息的共享，就不会再让人捂住眼睛、捂住耳朵、捂住嘴巴。这会形成的效应，一定是大家无法想象的结果。所以在今天，文贵在我的生日这个重要的日子里，特别是我和我母亲、我妻子、女儿、我的嫂子们、家人们、哥哥们、我的员工们，已经多年不能相见相聚的时候，我这种感觉，坐在这儿和你们讲话，你们已经是我的家庭的一部分，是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一部分。所以，尊敬的推友们，希望你们真的能听进去文贵今天说的，如果你们是文贵的朋友，认认真真的闭上眼睛，想一想，好好的去爱自己的婆婆，爱自己的妈妈。所有的孩子们想想，你们要想干事儿，先要搞清楚你想要什么。你想要什么之前，先了解你自己。了解你自己，首先你必须做到，必须爱你的父母，孝敬。然后我未来会跟你们分享一步步分享我的过到今天做成点事儿的一些小经验。还有，我也希望所有的官员能听到，大家不要再去歌颂那些不要爹不要娘、不为父母去、不要爹娘去看病送葬的官员，所谓忠于党、忠于国家，不要让这样的悲剧再发生了，也不要这样的精神的雾霾再传递给任何人了。我们今天的社会绝不靠
进进进，抓抓抓，判判判，而是要靠根本上治理新的雾霾。新霾的解决就是要对社会的 DNA 的尊重，家庭的核心就是母亲，不能像这样把我父母给绑架了，把我们家人绑架了，把我的孩子绑架了，让我这个岳庆之这样的一个母亲受到了伤害。如果这样下去，不得已抓紧改变，中国不真的以法治国啊，只要不去真正的抓紧落实这个 DNA， 这个社会上核心的基因，一定会改变这个社会的一切。文贵在这说的，大家可以拭目以待，希望它不发生，我们也在努力中。谢谢所有的推友的关注。今天的文贵，今天说多了，这个今天特别的日子，再一次让我向你们的母亲，向你们的家人，向你们的女性，带去我衷心的问候和敬意。谢谢大家，谢谢。